欢迎各位贵宾搭乘西海空第839号班机，请各位贵宾享受往台北的旅程，谢谢。好香。今天是搭乘这一班 JX839星宇航空飞往台北的班机，等一下要登机啦，走吧！好的，现在检查完行李，进来里面的免税店逛一逛啦。这边的风景还不错，刚好可以看到夕阳。那等一下我们就要去搭飞机了哦。欢迎各位贵宾搭乘西海空第839号班机，由日本中部国际机场前往台北。今天晚上的飞行时间为3个小时又12分钟，飞行高度为34000英尺。那飞行座椅即将结束，再过几分钟我们即将启程。飞机下降前，我在各位广播最新的抵达时间与天气资讯。现在请各位贵宾享受往台北的旅程，谢谢。欢迎搭乘星宇航空 JX839号班机，由名古屋飞往台北。我是客舱经理黄艾薇，请代表机长。
肉酱，超好吃，真的超好吃。听说软软，很好吃。对，是橘子的那个有点像布丁，做面包。星宇特调再来宇宙2.0，服务也可以，比以前的还要苦一点，颜色淡淡的，很漂亮。晚安，这是机长在这为各位广播。现在于3万1000英尺开始往台北方向下降。今天机点落地时间为台北当地时间的晚上9点45分。日本与台湾有1个小时的时差，如果你要对时，目前台湾当地时间为晚上的9点04分。根据机场天气资讯，目前桃园机场是多云，1度摄氏18度。再次感谢各位贵宾搭乘喜欢光的班机，祝愿台北有个美好的一晚，期待再为各位服务，谢谢。我们已抵达台湾桃园国际机场。为了你的安全，在安全带灯号尚未熄灭前，请留在座位并系妥安全带。现在开始可以使用行动电话的通讯功能。提醒您，当你打开上方行李箱时，请小心开启，避免行李滑落。下机时请记得您的随身行李。感谢您搭乘西宇航空的班机，我们期待能够再次为您服務，謝謝。第1番排気でダンスの日の電話へ、ダンス在ウィリンハム検查。皆様、当機は台湾桃園国際空港に着陸いたしました。安全のため、ベルト着用のサインが消えるまで、シートベルトをお締めのままお待ちください。上の物入れをお開けになる際は、中の手荷物が滑り出る恐れがございますので、十分お気をつけください。ただいまより電波を発する電子機器をご使用いただけます。お降りの際はお忘れ物がないようご注意ください。